我很好奇的在里面闻一闻。不用零食了，就自己出来了。终于自己进去。对，今天参与游戏的积极性还蛮高的。刚刚安谷可以自己钻出来，状元可以自己钻进去。他们这里这一个洞洞的话是这两只猫咪都可以进去的。现在我们用这边最喜欢的逗猫棒把它引出来，好可爱。你又不吃。坏了。16厘米的，看一下他们能不能挑战成功。这也在后面打。是钻不出来吗？吓我一跳。好了，状元也出来了。我们把这个近14厘米的也开了，这也是在里面比较有安全感。胆小鬼。出来。挑战成功，状元成功从直径14厘米的洞洞里面出来了。封住，当当，直径只有10厘米的洞洞，状元能不能？咦，状元的头出来了，爪爪也出来了，好像卡住。我的话给你奖励就零食什么的。可以，成功了！好厉害，你慢慢吃吧，奖励你的。打死了这两只。刚刚这个直径10厘米的洞呢，是只有安谷挑战成功了，然后菲菲的话应该是钻不出来，因为它已经卡住它的肩胛骨了。现在这两个分别是直径6厘米跟直径4厘米的，我们现在两个都一起开了，看一下猫咪的反应怎么样。对，看一下头能不能出来。把头挤变形。死去不行。看一下这个洞安谷的头能不能钻出来。你不要搞乱我的摆盘嘛！你要吃你就出来吃。哎，好像猪鼻子。